这柴犬是什么？好可爱哦，可以摸它吗？干！妈的！奇怪！我操！我家超他妈小的 ，OK， 刚搬，太可怜了吧？这样你还要养猫？摸一下，摸一下，干！哎、欸，它会呼噜噜哎，比我家猫好，妈的！我们家猫都不会这样，没这么夸张。这位太太，她买了 0.01 保险套，这女的是怎样？哦，原来这游戏是有色色画面的。她买了很多 OK 绷，应该是 cosplay 吧，我猜。看什么客人都有哎，跟我当初做来福的时候一样。好好笑啊、哦！他没有写0.01吗？不然他写什么？干！找零钱错误还会扣钱，操！是那个送货大姐。听起来是送货大姐。哎、欸，干！没找到钱。没有啊，我跟你讲，送货大姐还好，有一个一直穿木乃伊露很多的那个。一个女的一直来买 OK 绷，她是不是病娇？在那玩 cosplay 吧。我们先喂我们的猫猫吃东西，嘿，我要吃汉堡，我要吃鸡肉，没什么反应。那我要吃黑暗料理，都没反应哎。啊，还可以，我要吃鸟食料。哎、欸，哎、欸。进化了，各位，好可爱！亲爱的，我家的猫变成猫头鹰了。哎、欸，不对，是多一只。我操，分裂了而已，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干他，完全可以读心。肠胃药，他买正露丸呢、欸？为什么？上次买保险套，今天买正露丸了？为什么？这位太太到底要干嘛？太刺激喽！啊，有柴犬。这柴犬是什么？好可爱哦，可以摸它吗？干！妈的！奇怪，亲爱的，有的柴犬特别进入我们便利商店，在地板撒尿，操你妈！我笑烂。干你娘！死柴犬！妈的，下次进来就安乐死。哎、欸，小朋友买什么？Steam 点卡哦，吓死我！还有哇，他是目前买最多东西的最高单价的。我还有小朋友买 0.01 呢，吓死我了！我已经吃素食全餐，注意注意，只是一只比较胖的猫而已。操，这有差你，我完全分不出那两只差哪，可爱。干明明有猫还要玩这个东西，现在有一个家的感觉，真的总算是有一个家的感觉了。哦，哈嘛，家人，等一下，死狗，怎么会有烂色内裤在地上啦、啊？不要在我们店里面做爱！我操，那个阴沉的胖仔变成快乐胖仔了，买了一个0.01，哇，有故事，一定是那个太太。我出错了，不会，我早已经错误两次而已。哦，干，还有脏污停留太久，干被扣一扣，今天才1500，哎、欸，快点回家哭。牛洞便当吃三份。有够屌的！我已经多久不能吃三份了？哈！我操！各位，这个阴沉肥宅出头天，他买了三个0.01。这个故事是有循序渐进的呢，之后就会出番外篇了。干，没有，是不同人。有个朝气肥宅跟一个没有朝气肥宅，他是没有朝气肥宅，他交到女朋友了。用量太大了吧！哇，各位新角色，
很多猫罐头，是猫娘干好事。来，我可以去你家看你家猫咪翻跟斗。干，怎么那么多狗？我操！灾难，他留了一个方程式。你们看，哎，他各种流，哎，他毛起来流，哎，他们是在比赛吗？那些狗是这样，今天有什么狗狗什么创意尿尿比赛是不是？好，各位去上班吧，该面对还是得面对。注意了，注意了，来了来了来了，看看看看，噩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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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妈的妈的噩梦。噩梦噩梦噩梦，噩梦噩梦，你看还留梗图，操，鸡掰，为什么要进来这里？我不能把门关上，我很想把门关上，不是关你的门，不是关你的门，我说这里的门。于少爷也是把他门关上，差点我就出事了，差点就是 I will remember you I will remember you。 对啊，怎么了怎么了，你要干嘛？超忙。我超忙。那你就不能反抗。你看 他尿出一个梗图，继续弄你。你看他带披萨，他吃的披萨，好吃的披萨，蟹堡王的披萨，蟹堡王的披萨啊，不，这是好吃的披萨，蟹堡王的披萨，蟹堡王的披萨，好吃的披萨，找找到披萨，狗带进来的，也太丢垃圾了吧？哎呀，对，然后一直撒尿，你看，好笑、哦，你看尿这个。超烦的啦！这是什么柴犬大晋级耶？哦，他们说有不明的大量的狗的入侵。他带粪池进来耶，没错。好坏，好坏！看，超级白！看，你太酷！监视他们，你看他捡钱。哇，赚赚赚！这超难捡的。干，超小超难捡，好吃的披萨，蟹堡王的披萨，怀念夜班的吗？没有，并没有。哦哦，暴毙！他捡了五六千块，妈的，这些狗会偷钱。谢谢狗狗，对他比爱心。没有，超讨厌他们，他们一直拉尿。大量狗狗出没中。好了，走，滚滚滚滚滚。哦。